手机密码忘了，我们该怎么开锁？好多人都会用恢复出厂设置解决这个问题，但这样一来，手机里很多重要的资料被删除了，很令人烦恼的。有些朋友干脆就去花钱，一般200到300元左右，请修理师傅帮忙，也太费钱了。今天就来给大家分享一个小窍门，教你一招，不用再花钱，请修理师傅帮忙也能顺利解锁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明家魔法。解锁方法1：使用硬重置。我们可以考虑使用硬重置来解决。这个方法会将你的手机恢复到出厂设置，但同时也会清除所有的数据和个人信息，请谨慎使用。要执行硬重置，你需要按照手机型号的不同，在关机状态下按下特定的组合按键，通常是同时按下音量键和电源键，进入恢复模式。在恢复模式中，你可以通过音量键和电源键来导航，并选择恢复出厂设置选项。确认执行恢复出厂设置操作后，手机将会开始重置并清除所有数据。等待一段时间，直到重置完成。重启手机后，你将可以重新设置新密码，并重新访问你的设备。忘记手机密码可能会给我们带来困扰，并不是毫无解决之道。通过上面几种方法中的一种或多种，可以重新访问你的设备，并继续享受智能手机带来的便利。同时，在设置新密码时，建议选择一个易于记忆但又安全可靠的密码，以免再次遇到类似问题。在面对忘记手机密码的情况时，保持冷静并按照上述方法一步步操作，相信你会成功地克服这个困难，重新获得对手机的控制。解锁方法2：第一步，准备与手机匹配的数据线、笔记本电脑。第二步，在电脑上下载与手机品牌相适应的手机助手，比如果你的手机是华为的，你就百度一下华为手机助手，下载并安装在电脑上。没有这个手机助手，电脑数据线无法与我们的手机连接成功。第三步，用数据线将手机与电脑连接起来。正常情况下，电脑要想访问我们的手机，是需要将手机设置为 USB 调试模式的。但是由于我们的手机现在没办法解锁，所以设置不成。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在电脑上打开百度搜索，输入 ADB 驱动，点击搜索，当出现安卓 ADB 驱动免费版时，点击一下普通下载就可以下载了。这个安卓 ADB 驱动免费版压缩包一般只有 1.3 兆，很快就能下载下来。下载好，我们把安卓 ADB 驱动免费版压缩包直接复制到 C 盘里，选最下面这一个。这个 ADB 驱动的作用是在我们的手机没有开启 USB 调试模式的情况下，用它来通过电脑驱动我们的手机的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右键单击一下它，然后点解压到当前文件夹。解压好之后，在 C 盘里就有一个安卓 ADB 驱动的文件夹。所有的准备工作都做完了。第四步，如何使用这个驱动软件呢？我们在键盘上同时按下我的窗口图标键加2键，这时电脑左下角就会跳出运行框。我们在运行框里面输入 CMD 小写，点击确定，电脑会跳出如下画面。在这里，我们接着输入几个命令字符。第一个是 ADB， 目的是将电脑和手机连接。输入完之后，点一下回车，电脑会运行一下。再回到命令输入页面，我们接着输入第二个命令，点回车。当电脑反馈出，电脑会再次返回到命令输入页面。我们输入第三个命令，这个命令的目的就是删除我们手机里面的解锁密码的。然后点下回车，当电脑反馈出号，
说明已经成功了。当电脑再次返回命令输入页面，最后我们再输入一个让手机重启的命令，再点回车，这时候我们的手机就会自动重启了。手机重启，我们会发现手机已经没有锁屏密码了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操作手机了。这样操作下来，手机里面的所有重要的资料均不会丢失，只用再次设置一个锁屏密码就可以了。解锁方法3，如果实在解不开，我们可以试试下面这个出厂设置的方法。现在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有锁屏密码的，我们怎解？我们第一步就是先给它关机。关机后点击这个关机键。关机后，我们需要同时按住音量加键和关机的电源键一起按，按住10几秒之后，当手机出现你品牌的 logo 之后，我们就需要松开电源键了，然后继续按住音量加键，3秒钟以后，松开手机就进入了一个清除模式。接着需要按这个音量的加减键来选择这个清除手机上的数据，也就是清除你手机上所有的数据、照片、文件，还有密码等等。之后我们再选择上面的恢复出厂设置，还是用电源键选择的恢复出厂设置，然后按这个开关机键确认。这时候要恢复出厂设置，需要输入是，我们就输入一下这个是，再点击恢复出厂设置。恢复出厂之后，就需要重启我们的手机了。重启之后，它就和新买的时候手机是一样的，里面实数据都没有。你看看是不是我们刚买回手机的时候也是这样的，都需要一步一步的。然后就是把你手机里的所有数据都清除了，没有里边的所有的资料也都恢复的没有了。自然密码也是屏锁的，密码也是没有了。使用备份密码或账户，如您遗忘设备锁屏密码且不愿丢失重要数据，建议试探之前存储的密码或账户信息以协助破解。试错次数过多会引导至忘记密码选项，此时需按提示输入备份账户资料，进而重置自定义的锁屏保护密码。请留意，某些设备在密码遗忘时可能导致所有数据删除，故操作需谨慎。设定期望锁屏密码可以提升用户的个人信息及数据的安全性，然而在设计密码时，便利性与安全性也需权衡考虑。倘若出现遗忘密码的情形，会对设备解锁造成困难。根据本篇文章中的建议策略，能够协助你成功破译锁屏密码，并使设备得以恢复正常运转。希望今天视频能够帮助你解决手机开锁密码忘记的问题，并让你对手机的安全保护有更深入的了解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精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明天视频再见。